相亲的吧？哦，对。直接点吧，咱们。哦，行。我没房。我有房。我没车。我有车。月薪5000。哦，月薪4000。4000，那咱俩工资不太匹配呀。我不要彩礼。哦，那行。我额外还陪送一套房子，给你辆车，还额外给你20万。那太好了。那我给你点啥呢？你把你的2逼脸给我吧，不要脸。